文竹花语。文竹又称云片松、刺天冬、云竹，为多年生长绿藤本观叶植物，因其风姿秀雅，转化有害气体，常用作室内盆景观叶植物。文竹的花语有友谊长存、文雅纯洁的心。文竹的花语还有永恒之意，常在婚礼中做配材使用，有天长地久的意思。送礼对象可以是朋友，代表着友情中保持一颗纯洁的心，祝愿对方前程似锦，常被称为文雅之竹。文竹是文雅之竹的意思。文竹虽然不是竹，但是它的叶片轻柔，常年翠绿，枝干有节怪，形似竹，但与挺拔的竹子相比，它又凸显出姿态的文雅潇洒，所以称为文竹。它叶片独具风韵，深受人们的喜爱，是著名的室内观叶花卉。